阴的由来。上节课我们讲了阳的由来，阳和阴这两个字啊，二者毫无关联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阴的甲骨文字形，上方呢是一个三角形，它代表什么呢？它应该代表遮盖或者覆盖的意思，可能是云团啊，也可能是屋檐，也可能是这个屋顶啊，总之呢它表示覆盖。下方啊是一个鸟的形状，这个是非常的清晰，尾巴头它有两个翅膀啊，两个翅膀，下面是它的脚。这个阴字啊为什么跟鸟有关系呢？因为我们古人发现了，在要下雨之前啊，阴天了要下雨之前呢，鸟儿最大的特征呢就是低飞这种现象，所以呢用鸟啊是可以判断出来啊下雨或者阴晴的。我们看上方啊，上方呢很有可能就是类似于乌云呢笼罩着上方，下面是燕子低飞。燕子为什么要低飞呢？古代有个谚语叫燕子低披蓑衣，这是由于这个燕子由于捕食小虫啊为主要的食物，当天气转坏或者要下雨的时候呢，空气的湿度增加，小虫的翅膀随着小水滴而变软，就不能飞得高了，燕子为了捕食小虫啊也就跟着飞低飞了，这就是燕子低飞的原因啊。所以呢燕子低飞啊就代表什么呢？代表着即将要下雨了，就是阴天的意思。我们看这个阴啊，这个阴呢是由这个字形演变过来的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演变过程啊。左边呢是山啊，山呢就是什么竖着写的山，甲骨文的山呢是这个样子的啊，当作为部首的时候呢要立着去写啊，代表山。然后上面呢就是咱们说的那个表覆盖的这种三角形，而下面呢是鸟的字形的一个变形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是鸟的身体啊，鸟的翅膀，两个翅膀是它的爪子啊。上半部分呢这部分啊这一点啊变成了这么写的，它的头变成这个样子，这两个横呢其实呢就是鸟的翅膀啊，鸟的翅膀，鸟的这个爪子呢它就归为下面这个字了。所以呢它为什么要形似云字形？所以有人就认识呢这个字呢就是云彩啊，其实呢并不是，它就是鸟的一种象形，小篆字形呢把这个字形规范的不再像原来的样子了。我们看这个字啊，这是它的繁体字啊，左边呢是耳刀，上方啊还是三角形。我们看这个鸟头啊，鸟头呢就变成这个样子的了，这个是鸟头啊，完了之后翅膀一个啊，两个爪子变成了这个字形，明白了吗？这是一个撇加一点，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字呢好像有个金还有个云，其实呢就是鸟类的象形啊，这是它的繁体字的一种字形。而这个阴字呢还有另外一种字形，我们看变成这个字形，它的演变过程是这个样子的，左边呢还是左耳刀，上面还是三角形不变啊，鸟的头啊和翅膀呢鸟呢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啊，这是鸟的头部，翅膀一个啊两个，下面鸟的爪子依然是这一个勾加一个点，这是第二种字形啊。无论那种字形其实它都源于这个甲骨文的这个鸟的形状，这就是阴的由来。古代在过去啊，我们把阴呢称为山的北面，水的南面呢就叫做阴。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判断阴阳啊，我们来画一个图。这是一个山峰啊，一座山峰，下面这里呢是一个池塘，另一侧呢还是山峰啊，山啊一分为二啊，一分为二，我们的右边呢用南代表南方，右面代表南方，左边呢代表北方，山的南面呢就为阳面，阴面呢山的北面呢就为阴面，所以我们用这个斜线阴影来代替啊，这就是阴啊，山的北面为阴，因为阳光照不到，所以呢左侧是阴，南部呢由于被山遮挡了阳光，所以呢这个水的一半啊这一侧呢都是处于阴影啊，处于阴部，所以我们说啊，水的南面山的北面就是阴，画虚线的部分呢就是阴，相反的红颜色代表我用红颜色代表阳面，山的南面啊，水的呢看这里呢没有阳光遮挡了，所以这里呢就是阳面，这叫山南水北为阳啊，山北水南为阴啊，这是阴，为什么它是阴？因为山把它挡住了光线，明白吗？我们看一下真实的图片啊，大家能看到吗？能看到那个图片上面
那个水的它的水的南岸呢是有阴影的啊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阴和阳的由来。我们来判断一下，比如说答于汉阴啊，选择于列子汤问，那汉阴在哪儿呢？汉阴那就是汉声音的汉呢，指的是汉水，指汉水的哪一个方向呢？汉水的南岸为阴，对照一下我们上面的图啊，看一下汉水的南岸右边就为阴啊。这里在过去啊，我们把房子都是建在朝向那个南面的啊，朝向阳光的，所以我们是什么，都是面南背北的去建筑房子的。而我们的门呢是向着南方开的，而我们的后窗呢往往是阴面，我们看这个图啊非常明显啊，房子的前面有阳光照射就是南面，房子的背面呢就是北啊，北为阴面。好，我们看一首古诗啊，绿杨阴里白沙堤，哎，绿杨阴里那个树阴呢，哎，树阴的阴呢，我会发现什么叫阴呢，哎，日影和阴影我们称为阴，也就是树阴的阴啊。我们篆刻当中啊也有阴啊，我们把文字啊刻进去啊，字凹了进去，我们叫做阴刻啊。字由于是刻了进去的，沾不上墨，所以我们看到印出来的这个印章呢，它就是白色的字，所以呢我们把阴刻称为白文啊。那把阳刻呢就称为朱文啊，这就是印章中的阴阳。我们看这个字啊，我们把这个寒冷啊和冷啊也称为阴，比如说阴风怒号，浊浪排空啊，还有啥，比如说阴气呀、啊、等等，这都是啥呢，跟寒冷有关系啊，寒冷的时候也称为阴。还有一些人呢进行暗中的啊，或者暗地里的，比如说暗中观察啊。所以你看大将军轻易阴兽上进啊，这个阴呢就是暗中的意思。比如说我们有些人呢在暗中使坏啊，暗中使坏这个人呢比较阴险，这个图呢就是一个错误的解读啊，这就是阴的由来。